喜芝芝。歌曲老师最后为什么是选择芝芝？其实我最后很简单，就是我们在彩排的时候谁比较感动我，然后呢我们那时候在彩排的时候旁边啊很多就自己的工作人员经纪人他们，我们也进行那个小型投票，但是我老实说我很希望让少杰他自己创作的那一段能够被大家听到，真的写得很不错，对，舞曲的版本，对，但是那个内心的感动他会让大家感动。此时此刻芝芝感动了客群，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舞台交给两位，是我不够好，欢迎。谢芝芝，还有克群老师，哇，好大哦！而且我从这个角度一直被克群老师的眼睛电到哎，你的眼睛真的很迷人哎，然后再搭配芝芝的声音，你最后那个好抽离哦，好赞哦！克群老师，你觉得合作起来的感觉是什么？其实我觉得芝芝是有可能之后真正能够当一个歌手的人。对，我相信大家来森林之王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最后想要成为一个歌手嘛。那芝芝的声音是很有那个潜力的，他现在很在乎有没有做对，有没有做好，
有没有做在标准内，可是我就一直跟他讲说就不要管，不要管，不要管，他还可以更 free 的、对，他有那个能力。这是你自己觉得 OK 吧？如释重负。我自己很喜欢今天享受的感觉，因为其实老师开导我很久，因为我很怕我自己改东西，然后一直太在意别人的想法，然后就会就会不是原本真正爱唱歌的那个自己。但是今天真的找到了，是喜极喜极二喜二喜的。我们给芝芝一个鼓励好不好？他很棒，小心真的没败。今天这个表演，有我想听到那个比较更自然的唱歌的状态。对，我觉得很明显，你跟之前唱歌很不太，因为他之前唱歌太注重咬字或尾音，或者是那些颗粒。我觉得这一次反而 mix 在一起，就是之前的东西有保留，但是又有一些很纯真、很自然、很单纯的一些唱歌的状态，我觉得很棒，很好。谢谢老师，很好，谢谢老师，没有问题的。好，对芝芝有自信一点，你是我们的 MVP。再次的要恭喜芝芝哦，也要特别谢谢柯群老师，这首歌写得太棒了，谢谢你 ，Thank you， 请上座。喜极而泣，就代表我觉得我自己做到了，因为真的前面几集都觉得自己好像压力大到我没有办法去适应这个环境。让自己已经迷失了，但是透过这几天的跟老师的交流，就觉得，对啊，我管那么多干嘛？就唱。